凌晨2点，一辆车停在了西班牙加泰罗尼亚郊外的福伊克斯水库边，车门重重关上，黑暗中的人影快速地拧开了提前准备好的汽油桶。片刻之后，一阵剧烈的火光升腾起来，大火燃烧的呼啸声，玻璃破裂的脆响声，油箱引燃的爆炸声，掩盖了后车厢里面的声音。那是一具尸体被高温包围，皮肉紧缩，组织碳化，骨骼碎裂产生的滋滋声。2天后，一个市民在偏僻的山路旁发现了一辆完全烧毁的车。2名警察前往现场，他们对这个犯罪现场的态度很平淡，因为这种烧车案件常常发生，大多数是帮派犯罪行为。他们准备离开现场，这时其中一个警察拉开了车辆的后备箱，他在一堆灰色的粉末中隐约看到了一块焦黑的残骸。那块物体还没有完全被烧尽碳化，形状看起来像是一块骨头。更多支援的警察和探长来到现场，见证人员在那团灰烬中发现了更多几块未被烧尽的骨骼残片，以及一个带着编号的金属钢钉。也就是说，后备箱中被烧掉的确实是某个人的尸体。探长再次检查整个车厢，车牌并未完全烧毁，号码模糊，但仍然可以辨认出来。探员立刻通过车牌号搜索，弹出来的结果让他惊讶，这辆车登记在一个警察的名下。每一个真实罪案都不只是一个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黑暗目击者云奇。今天我们要目击的案件发生在2017年，案件本身扑朔迷离，而缠绕其中的桃色情感纠葛更是极大地激发了媒体对案件的兴趣。这个案件就像1950年日本经典电影《罗生门》一样，案件中每个人的说法都相互矛盾，让真相很难彻底还原。前面我们说到了，在后备箱的灰烬中发现了一块医疗植入钢钉，警察通过上面的编号确认了身份，他同时也是车的主人，佩德罗·罗德里格斯，是西班牙加泰罗尼亚自治区巴塞罗那的一名城市警察。他的职责是在城市边缘打击小型犯罪，处理街头纠纷。这份工作的危险性并不算高，所以很快职业危险让他被谋杀的可能被警探彻底排除。其实我们的标题已经剧透了，这是一个情杀案件。警方最先联系了佩德罗的前妻，他和佩德罗在2015年离婚，孩子的抚养权归前妻，佩德罗需要按时支付抚养费。佩德罗的前妻也是一名警察，他很快来到了警局，探员向他告知了佩德罗的死亡消息。前妻的表现符合正常人的反应，惊讶、不可置信，也有伤心。他的嫌疑暂时被警方排除。同时，警方从他的口中得到了一条新的线索，那就是佩德罗的新恋情。2016年，佩德罗在警局里认识了一位女同事罗莎，她在另一支小组工作。一开始，他们的互动并不多，但随着一次协同任务展开，两人开始走近，并开始了恋爱关系。2017年初，他搬进了罗莎的家，和罗莎以及他的2个女儿生活在一起。他很努力融入这个新家庭，尽可能地扮演好男朋友和孩子叔叔的角色。据了解，他对罗莎的女儿说：“我不会取代你们的父亲，但是我会好好的爱你们，就把我当做你们的小叔叔吧。”这样的态度赢得了2个女儿的信任和接纳。他们一起度假、滑雪，度过了很多愉快的时光。但不是每个人都对此感到愉快。其中一个恨得咬牙切齿的人，就是阿尔贝。阿尔贝是谁？首先，他的身份也是一个警察。
阿尔贝·洛佩兹，未婚，单身，他同样隶属于巴塞罗那城市警察局。为什么他会对佩德罗有敌意呢？很简单，他和罗莎有过感情关系。早在2012年，罗莎转入到阿尔贝所在的分队，两人在车队集合的地方第一次见面。当时罗莎穿着制服，扎着马尾，浑身散发出利落的魅力，阿尔贝立刻被她吸引住了。而在选择车队搭档的时候，罗莎选择了阿尔贝，并在之后的工作中，两人发展成了恋人关系。直到4年后的2016年，罗莎和佩德罗相识相恋。这一次，在这段三角关系中，罗莎没有选择阿尔贝。那么，阿尔贝是因为嫉妒而谋杀了佩德罗吗？2017年5月13日，警方逮捕了阿尔贝。他没有浪费警察太多时间，就承认自己参与了这场谋杀。但是他表示，自己在案件中仅仅是一个帮忙的人，真正的凶手是罗莎。接下来，我要告诉大家的是阿尔贝版的案件真相。阿尔贝并不认为自己和罗莎的关系是正式的恋人，而只是断断续续保持的情人关系。但是在2017年初，阿尔贝发现了罗莎和佩德罗的恋情，他确实非常愤怒，也很伤心。他写了邮件辱骂罗莎，罗莎的回应是连续发送了77封邮件给阿尔贝，解释他和佩德罗并不算正式关系，请求阿尔贝的原谅，甚至在信息中这样说道：他从来没有得到过我，也永远不会得到，只有你，阿尔贝，得到过我，我希望你继续得到我。阿尔贝看到信息之后非常生气，他截了图发送给了佩德罗，并切断了和罗莎的联系。之后，他和一些朋友去了度假，尝试放下过去，向前看。在3月的时候，他回到巴塞罗那，冷静下来，他再次联系了罗莎，为自己之前的冲动言语表示道歉。罗莎告诉他，佩德罗在收到他发送的截图之后，变得敏感、嫉妒、控制欲极强，开始监视罗莎的一举一动，并曾经掐住罗莎的脖子进行殴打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两人再次恢复了联系。4月的时候，他送给了罗莎一枚订婚戒指，目的是帮助罗莎离开和佩德罗的有毒关系，回到自己身边。罗莎收下了戒指，当天晚上给他发来了带着那枚戒指的性感自拍。然后时间来到了5月1日晚上，罗莎因为和佩德罗吵架而情绪低落，于是联系了他。在电话中，罗莎要求他过去家中安慰，他当时回复说他会晚点去。几个小时后的凌晨1点左右，罗莎再次联系他，提出了同样的要求。罗莎说他很害怕，因为佩德罗有点失控。于是阿尔贝赶去罗莎家，他们一直在院子里聊天，直到接近清晨，罗莎让他离开，说是害怕佩德罗醒来了会爆发冲突。阿尔贝走的时候，把手机忘在了罗莎家里，他在半路发现了，但决定中午的时候再去取回。中午12点左右，罗莎再次打电话给他，语气非常生气，让他立刻过去。阿尔贝以为佩德罗打了罗莎，他匆忙赶过去。但奇怪的是，罗莎当时正在院子里烧烤，他端着一盘鸡肉和土豆，邀请阿尔贝和他一起吃饭。阿尔贝对此感到非常疑惑。在吃完饭后，罗莎起身，带着他去了佩德罗的车旁。罗莎打开了后备箱，里面是鲜血和佩德罗的尸体。阿尔贝立刻要报警，但是被罗莎强烈阻止。罗莎表示只需要阿尔贝帮他去买汽油，之后就和他再也不会纠缠。阿尔贝无奈之下选择了帮助罗莎。在5月2日的晚上，
罗莎开着佩德罗的车在前面，他开车在后面跟着，一路到了水库，对佩德罗的车进行了焚烧。之后两人离开了现场。这是阿尔贝版的案件真相，听起来他只是一个天真的、充满同情心的、被利用、被操纵的人。真的是这样吗？我们暂且不说这个故事版本有多么离奇，只说说其中一个完全不合理的细节。阿尔贝声称5月2日凌晨离开罗莎家的时候，他把手机忘在罗莎家里了。他决定隔天中午再去把手机取回。可是在他取回手机之前，又接到了罗莎打来的电话，要求他过去。他的手机不是在罗莎家里吗？怎么接到的电话呢？这 bug 实在太明显了吧。那么如果阿尔贝的口供都是编造的，他因为嫉妒杀害了佩德罗，为什么他不把矛头指向别的人，偏偏指向罗莎呢？罗莎·佩拉尔案发时33岁，她是2个孩子的母亲，职业警员。她有一张典型的加泰罗尼亚面孔，深眼窝、高颧骨，长相漂亮。从2012年开始，阿尔贝是她工作上的搭档，于是两人日久生情。但是阿尔贝似乎只愿意做一个情人，所以当他在2016年认识了愿意承担家庭责任的佩德罗之后，决定疏远阿尔贝。接下来我要告诉大家的是罗莎版本的案件真相。罗莎说，在2017年初，阿尔贝发现了他和佩德罗的恋情后，和佩德罗产生了严重的言语冲突。阿尔贝在那之后就变成了一个疯子，他让罗莎和佩德罗的生活陷入了混乱。阿尔贝写了邮件对他进行辱骂和精神折磨，他害怕阿尔贝的行动会升级为暴力，所以不得不写了77封邮件，试图安抚阿尔贝。之后阿尔贝确实从他的生活中消失了一段时间，但是很快在3月的时候又开始联系他，并持续对他进行跟踪和骚扰，甚至去了他女儿的学校。为了保护孩子不受伤害，他不得不和阿尔贝维持一定的联系。4月的时候，阿尔贝忽然出现在他和朋友的午餐聚会时间，并给了他一枚戒指，他吓坏了。后来他把戒指还给了阿尔贝。然后时间来到了5月1日晚上，他和佩德罗回到家后，他开始做家务，准备晚餐，哄女儿们睡觉。晚上10点左右，他给阿尔贝打了电话，但是没有接通。几分钟后，他又打了一次。打这个电话的原因是，他想让阿尔贝别再烦他，别再发消息给他了。罗莎说，他担心阿尔贝会突然出现在他家，所以他把手机调成了静音，不再回复任何信息，假装自己已经睡了。凌晨3点左右，他听到院子里有动静，下楼查看，正好看到阿尔贝戴着手套，翻过栅栏，身后的背包里插着一根棍子。罗莎想要转身回到屋里，阿尔贝威胁地拉起上衣，只见他的腰间别着一把枪。罗莎吓得浑身僵硬，无法移动。这时阿尔贝向他要手机，他抓住了这个机会，把手机扔到地上，然后跑上了楼，把自己锁在女儿们的房间里。很快他听到从地下室的房间里传来几声连续的巨响，他非常害怕，躲在房间里不敢动。直到1个小时后，阿尔贝叫他下楼。为了保护女儿不受伤害，他只能来到楼下。当时阿尔贝手里拿着一把斧头，向他索要佩德罗的车钥匙。他把车钥匙扔给了阿尔贝，然后快速跑回女儿房间内。又过了一会儿，阿尔贝再次要求他下楼，命令他打扫地下室的一个房间。但是他并没有在房间内看到任何血迹、污渍或异常情况。打扫完成之后，阿尔贝离开了房子。罗莎太害怕了，所以完全忘记了报警。
第二天白天，他打了电话给父母，让他们来把女儿接走，因为他有预感，阿尔贝还会回来。果然，在当天，也就是5月2号的晚上，阿尔贝开着车又来了。他把车钥匙还给了罗莎，让他开着佩德罗的车在后面跟着。2辆车最终来到了福伊克斯水库旁。阿尔贝从他的汽车后备箱里拿出了几个汽油罐。罗莎以为阿尔贝要烧他，吓得一动不动，愣了几秒钟，他突然跑开。好不容易上了大路，却没有任何车辆经过。阿尔贝开着车追上了他，要求他上车。在那个时候，他听到了一声爆炸。最后，阿尔贝把他带回家，威胁说，如果他告诉任何人，他的父母、女儿都会有生命危险。罗莎表示，虽然他从头到尾都没有看到过佩德罗的尸体，但他相信阿尔贝做了可怕的事情，所以他陷入了极度恐惧之中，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安全，不敢报警。这是罗莎版的案件真相，它值得信任吗？就我个人来说，我能理解每个人的应激反应是不一样的，对待一件事情的恐惧程度和应对方式也是不一样的。但是，罗莎她是一个警员，她每天都和警察同事见面，她会恐惧到9天都无法寻求任何帮助吗？没错，9天。案发9天后，罗莎终于在2017年5月13日来到警局，表示他要说出真相，指证凶手为阿尔贝。但是警方并不相信他的话，在他说完故事前就打断了他，将他逮捕收押，之后立刻逮捕了阿尔贝。是的，警方先逮捕了罗莎，再逮捕了阿尔贝，得到了2个完全矛盾的案件版本。罗莎一直坚称他所说的就是真相，从未改变过口供，只是不断增加新的解释。而阿尔贝则多次修改口供，最后一个版本是5月1日晚上，他接到罗莎的电话，赶到罗莎家时，发现他已经把家里打扫了一遍，并亲口承认谋杀了佩德罗。但是从头到尾，他都没有看到过佩德罗的尸体。罗莎和阿尔贝都声称没有看到过佩德罗的尸体，并指认对方为凶手。那么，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在电影《罗生门》中，凶手、妻子、武士的亡魂借巫师之口，都说出了各自版本的真相。但在现实中，死去的受害者佩德罗无法再发生。2020年，罗莎和阿尔贝被送上了审判席，面临谋杀指控。检方在庭审中根据通话记录、信息和邮件还原、手机信号定位以及多位证人的证词，还原了一个案件真相。我梳理了案件的时间线，我们再次回到2017年初。2017年1月12日，阿尔贝来到罗莎家，发现了他和佩德罗的同居生活，他当场发怒，并和佩德罗爆发了言语冲突。之后的15天内，罗莎发送了77封邮件，否认和佩德罗的正式恋人关系，请求阿尔贝的原谅，并希望和阿尔贝复合。1月29日，阿尔贝发送了邮件给罗莎，在邮件内，他对罗莎表达了羞辱，并表示永远不会原谅他和佩德罗。3月27日，阿尔贝以关心罗莎马上要进行的官司庭审为理由，再次联系了罗莎。之后一直到4月，两人打了50多次电话，其中31次电话被接通。4月8日，也就是那个戒指日，罗莎选择和朋友见面午餐的时候约见阿尔贝。阿尔贝出现，把一枚戒指给了罗莎。罗莎的一个朋友作证说，当时罗莎神采飞扬，一手戴着佩德罗送的订婚戒指，一手戴上了阿尔贝的戒指。4月15日，罗莎发消息向她的亲密朋友朱迪表示，她和佩德罗最近常常吵架，
4月19日，罗莎给一个外号叫小傻瓜的人发送了一段录音，内容中提到，如果我们做了那件事，下星期我们可以和女儿们一起去水上公园游玩。那这个小傻瓜是谁呢？相信你也猜到了。根据警方的调查，罗莎只对阿尔贝昵称为小傻瓜。接下来的第二天，4月20日，阿尔贝买了一支一次性的匿名电话。几个小时后，这个电话移动到了罗莎的住址附近，并且罗莎给这个号码打了一次未接电话。4月25日，罗莎和阿尔贝联系，提到了对佩德罗的反感，两人于同天再次在罗莎住处见面。时间来到了案发的5月1日晚上9点37分，罗莎、佩德罗和2个女儿回到家中。9点51分，罗莎打电话给阿尔贝，但并未接通。9点53分，罗莎再次打电话给阿尔贝，两人通话了4分钟。11分钟后，也就是10点08分，阿尔贝用一次性电话给罗莎打来电话，但是这是一通未接来电。5月2日凌晨3点，佩德罗被杀。阿尔贝的手机信号整晚都被定位在罗莎家附近。5月2日晚上，阿尔贝和罗莎开车到水库进行了烧车。5月3日晚上，阿尔贝在罗莎家中和他以及他的女儿们一起晚餐。5月4日中午，阿尔贝和罗莎共同出席了一个同事的告别午餐聚会，两人表现亲密，多次一起合影。当罗莎被同事问到佩德罗的时候，他简单的表示不知道。当天下午，佩德罗的车辆被发现，正式立案。5月5日上午，警方来到罗莎家，在他家门口告知了佩德罗遇害的消息。罗莎拒绝了警方进入家中问话的请求，理由是要保护家中的女儿们。但根据事后手机信号还原，当时在罗莎家中的人是阿尔贝。5月13日，罗莎终于来到警察局，表示要指证阿尔贝，随即被逮捕。摊开这段时间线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罗莎和阿尔贝的情感纠葛异常复杂，并且可以清楚地看到，在案发后，阿尔贝并未像他所说的那样，只是帮助罗莎买了汽油就切断了联系。罗莎呢？我们能看得出来，他认为阿尔贝是个疯子，他陷入了极度的恐惧中吗？说实话，我看不出来。在庭审的时候，他们两人各自的说辞都无法说服陪审团，于是罗莎的律师采用了另一个辩护策略。他说，不能因为嫌疑人的感情关系去判定他是否有罪。说到这里，我们就不得不提到罗莎的感情了，这也是这个案件备受关注的重要原因。因为罗莎的感情经历实在太狗血了。罗莎的感情经历给这个案件蒙上了一层浓浓的桃色滤镜，很多媒体把她比喻成劣色女魔或者黑寡妇。我并不想妖魔化她，我会尽量客观地呈现关于她被证实的感情经历。在前面我们讲到了罗莎有2个女儿，是的，她曾经有过一段婚姻关系。时间拉回2000年，罗莎在夜店做兼职舞女，她认识了夜店的保安鲁宾，并和鲁宾约会，确定了恋爱关系。之后两人相继通过了巴塞罗那的警察考试，进入了警队。在2008年的时候，罗莎出轨了警队的上级同事，而这个男人也有女朋友。这段出轨关系维持了半年多，被罗莎切断。这个同事非常恼怒，于是登录了罗莎的邮箱，模仿她的口吻，把罗莎的情色照片发送给了警局的所有人，包括罗莎的男友鲁宾。这个事件也被称为情色照片报复事件。鲁宾非常愤怒，和罗莎短暂分手，之后两人复合。
2010年时，罗莎生下了和鲁宾的大女儿。2012年，她再次怀孕，并生下了小女儿。同年，她申请调入新警区，开始了和阿尔贝的出轨感情。2013年，鲁宾向罗莎求婚，两人正式结婚。同时，罗莎始终保持着和阿尔贝的情人关系，直到2016年年中的时候，罗莎开始和佩德罗约会。这个时间，她和鲁宾、阿尔贝、佩德罗同时保持着关系。之后，鲁宾发现了罗莎的双重出轨，他再次和罗莎分手。2016年圣诞节，鲁宾交往了新的女友，他和罗莎正式离婚。然后时间就来到了2017年。还记得我们刚刚在梳理案件时间线时，提到了3月的时候，阿尔贝再次联系罗莎，他给的理由是关心罗莎的官司。当时罗莎在打官司吗？是的，就是2008年的情色照片报复事件。时隔8年之后，罗莎在2016年对当年的上级提起了诉讼。佩德罗以男友的身份给予了罗莎最大的支持，他不仅在社交媒体上为罗莎发声，并介绍自己的好友给罗莎做律师。而当佩德罗失踪之后，罗莎的反常态度引发了这位律师好友的怀疑，他退出了罗莎的案件，这让罗莎警觉了起来。他发现警察的调查方向在针对自己，于是才在5月13日去警局说出了他的所谓真相。在现代社会，每个人都应该有情感自由，但不代表可以对情感泛滥不负责任。我在仔细研究了罗莎的情感经历后，对于这个案件中的几个重大疑问，也有了我自己的答案。首先，这是一场有预谋的谋杀案吗？我个人认为，是的。阿尔贝在罗莎发送了语音，如果我们做了那件事之后，就买了一部一次性的匿名电话。这部电话移动到了罗莎家附近。这会是巧合吗？而这部电话和罗莎的手机有过多次联系，几乎每次联系的方式都是未接电话。我个人怀疑这是他们之间商量好的暗号。而阿尔贝的一个警察同事在庭审中作证，一次巡逻时，阿尔贝问他杀人了怎么处理尸体最好。他当时只觉得是个玩笑，所以回答道，他会把尸体藏在车的后备箱里，开到一个偏僻的地方，把车和人都烧掉，毁尸灭迹。而这正是发生在佩德罗身上的事情。如果不是因为佩德罗在不久前刚刚做了背部的手术，留下了医用钢钉，那他可能会完全消失，不会被人发现。第二个问题，罗莎为什么不选择和佩德罗分手，而要杀死他呢？这个问题的答案让整个案件更为阴暗。我们来看几个事实。一，佩德罗被杀之后，5月2日晚上，罗莎和阿尔贝拿着佩德罗的手机移动到了前夫鲁宾家附近，伪装成佩德罗的语气给罗莎发送消息，暗示他将会对鲁宾做出不利的事情，然后手机关机，失去信号。二，5月5日，在警方通知了罗莎关于佩德罗的死亡消息后，罗莎在下午去了警局，对探员隐约提到前夫鲁宾是可能的嫌疑人。罗莎正在和鲁宾激烈争夺女儿的完全监护权，而她在婚姻中因出轨被判定为离婚的过错方，对争夺监护权非常不利。所以，我个人推断，罗莎计划通过佩德罗的失踪，引导警方怀疑鲁宾，从而帮助自己获得女儿的监护权。但是在佩德罗被发现死亡之后，他更试图将佩德罗的死嫁祸到鲁宾身上。而另一方面，谋杀佩德罗也是对阿尔贝的忠诚度测试。你不是说爱我吗？
那就展示一下你到底有多爱我吧。很可能罗莎带着这个念头，将阿尔贝和自己深度绑定。由此，我推断，这个案件的主谋是罗莎。罗莎和阿尔贝互相指责，这是一种战术安排吗？我觉得，最初他们是互相推卸责任，但之后也变成了一种应对审判的战术。作为警察，他们知道司法系统运作的方式，也清楚合理怀疑的界限。两个嫌疑人如果互相指责，各自提供无法完全证实的说法，就能在责任归属上制造混乱，使法庭很难认定谁是主犯。特别是在这个案件中，大多数的证据都是间接证据，关键证据和尸体都被毁灭。检方要将罗莎和阿尔贝定罪谋杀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最终，关键的证据在于一滴血液。警方追查到4月15日的时候，罗莎刚刚买了一个全新的沙发，但奇怪的是，5月4日，他借了同事的货车，将已经被锯成碎片的沙发扔掉了。他的邻居作证说，5月2日晚上听到了从他家中传来的电锯声音。警察再次检查了沙发原来放置的房间，只见房间已经被打扫并重新粉刷一新。在极为细致的检查下，警察在天花板的灯泡上发现了一滴佩德罗的血液。根据轨道还原，那滴血液被判断为钝器击打造成的。最终，陪审团得出结论，即使无法确定死因，也已经证明犯罪是由罗莎和阿尔贝共同实施的。他们以暴力和预谋的方式结束了佩德罗的生命。阿尔贝被判处20年监禁，罗莎被判处25年监禁。由于他与佩德罗的伴侣关系，因此加重刑期5年。案件尘埃落定，但是黑暗阴影笼罩的只有罗莎和阿尔贝2个人吗？这几乎是个全员恶人的典型案件。罗莎来自一个富裕的家庭，但是她的父母似乎并没有给她正确的教育和引导。父亲弗朗西斯科·佩拉尔在案件中为他做伪证，声称在5月2日的时候见过佩德罗本人。在检方对他提起了伪证指控之后，他才收回了证词。但是在关于罗莎的纪录片中，他竟然表示，罗莎没有犯罪，唯一的罪就是太漂亮，身材太好了。作为一个父亲，弗朗西斯科显然是失职的。鲁宾作为罗莎的前夫，他和罗莎的关系也相当微妙。2人一起参加警察考试，罗莎早一步考入警队，鲁宾经历了几次的失败，才最终被录取。这个过程中，他表现出对罗莎强烈的嫉妒和不满情绪，也加剧了2人情感的不稳定。佩德罗是案件的受害人，但他也有着阴暗的一面。他出轨罗莎，抛弃了妻子和刚刚1岁的儿子，同时将生活情绪带入工作中。案发时，他因为在执勤中对一个摩托车手过度执法而被停职调查，正面临起诉。阿尔贝则是矛盾的集合体，一方面他是冲动的恋爱脑，一方面又只想做个不负家庭责任的情人。一方面他和罗莎共谋杀死了佩德罗，一方面又在案发后极力将罪责完全推给罗莎。最令人窒息的还是来自于罗莎的控制欲。他没有把感情作为一场双向关系，恋人只是他的棋子，是他欲望系统的一部分。他戴着面具生活，从来不曾展现过真实的自我。入狱之后，他将所有的资产转移给了他的父亲，以此逃避向佩德罗的儿子支付赔偿金。他未经允许在狱中接受媒体采访，偷偷将手机藏在牢房里，因各种问题被转移监狱多达5次。
就在去年，检察院以挪用公款罪要求将他的刑期再增加4年。哪怕这样，他仍然坚称自己是清白的。在2023年网飞制作的纪录片《罗莎的告白》中，他面对镜头把谎言又重复了一次。我对罗莎的负面态度，不是因为她泛滥的感情经历，而是她满口的谎言。她用女性的身份和所谓对女儿的爱作为借口，持续不断的撒谎，塑造受害者形象，占据媒体的流量。当谎言的火焰熊熊燃烧，吸引了众人的目光，只会让那些真正困在黑暗中的受害者更难被看到。每一个真实罪案都不只是一个故事，它值得被认真的倾听。感谢你听我讲述这个案件，你怎么看这个案件呢？你相信罗莎的真相吗？欢迎订阅、点赞，也欢迎留言，让我听到你的声音。我是云奇，我们目击黑暗，去寻找光。